虽然是魔鬼，会昏掉一切的羞耻心，也会做天使，把日积月累的美德善行熏陶成自然而令人安之若素的家常便饭。莎士比亚没有比正直更富的遗产。莎士比亚统一的太阳照着他的宫殿，也不曾比了我们的草屋。日光是一视同仁的。莎士比亚诚实比起腐败会给你赢得更多的好处。莎士比亚爱情不过是一种风。莎士比亚一个骄傲的人，结果总是在骄傲中毁灭了自己。莎士比亚爱是一种甜蜜的痛苦。莎士比亚任何大人物的丧事，无论是国王的冠冕摄政的宝剑大将的琼标，或是法官的礼服，都比不上仁慈那样更能衬托出他们的庄严高贵。莎士比亚什么地位，什么面子，多少愚人为了你这虚伪的外表而凛然而生。为莎士比亚，老实说，已就有许多大人物，尽管口头上拼命讨好平民，心里却一点也不喜欢他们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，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别人的身上，他就等于一无所有。也只有在把才能发展出去以后所博得的赞美声中，才可以认识它本身的价值。莎士比亚爱的力量是和平，从不顾理性成规和荣辱，它能使一切恐惧、震惊和痛苦在深受时化作甜蜜。莎士比亚没有什么事是好的或坏的，但思想却使其中有所不同。莎士比亚人生就像一段重复叙述的故事一般，可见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离口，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。莎士比亚被认为是诚实的人都会感到心里有莎士比亚。你的舌头就像一匹快马，它奔得太快，会把力气都奔完了。莎士比亚放弃时间的人，时间也放弃他。莎士比亚命运如娼妓，听见遭遗弃。莎士比亚爱情里面要是掺杂了和他本身无关的算计，那就不是真的爱情。莎士比亚生命在发展中得到延长，因为思想莎士比亚两个人骑一匹马，总有一个人在后面。莎士比亚要是不能把握时机，就要终身蹭蹬，一事无成。莎士比亚传播思想，无损于思想的传播者。莎士比亚，我们所要做的是，应该一想到就做，因为人的想法是会变化的。有多少舌头，多少手，多少意外，就会有多少忧郁，多少迟延。莎士比亚，你写诗句，和他交换着爱情的纪念物，在月夜他的窗前，你用做作的声调唱着假作多情的诗篇。
你用头发编成的外环指解虚华的事物，琐碎的玩具、花束、糖果，这些可以强烈地骗诱一个稚嫩的少女之心的性事来偷得她的情。你用诡计盗取了她的心。莎士比亚，我们粗心的错误，往往不知看重我们自己所有的可贵的事物，直至丧失了它们以后，方是认识它们的真假。我们的无理的增贤，往往伤害了我们的朋友，然后再在他们的坟墓之前追凶哀泣。莎士比亚浪子挥霍的是他的祖业，财迷葬送莎士比亚。虽然权力是一头不直的熊，可是金子可以拉着他的鼻子走。莎士比亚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上天生上我们，是要把我们当作火炬，不是照亮自己，而是普照世界。因为我们的德行上不能推及他人，那就等于没有一样。莎士比亚无瑕的名誉是世间最纯粹的珍珠，莎士比亚真正的爱情是不能用言语表达的，行为才是中心的最好说明。莎士比亚无数人的失败，都是失败于做事情不彻底，往往做到一成功只差一步就停下来。莎士比亚，女人是用耳朵恋爱的，而男人如果会产生爱情的话，却是用眼睛来恋爱。莎士比亚时间是审查一切罪犯的最老练的法官。莎士比亚俏皮话就像练剑用的钝刀猴子，怎样使也伤不了人。莎士比亚朋友间必须是患难相济，那才能说得上是真正的友谊。莎士比亚志愿不过是记忆的奴隶，总是有始无终，虎头蛇尾，像未熟些果子密布树梢，一朝红烂就会离去枝条。莎士比亚一个人看不见自己的鼻子，教堂屋顶上的风信标变幻莫测。莎士比亚适当的悲衰可以表示感情的深切，过度的伤心却可以证明智慧的欠缺。莎士比亚恶人的友谊一下子就会变成恐惧，恐惧会引起彼此憎恨，憎恨的结果，总有一方或双方得到就有应得的死亡或祸根。莎士比亚谦虚是最高的克己功夫。莎士比亚欺人的希望是一个命人。一个时刻，当死神将要温柔地替人解除生命的羁绊的时候，虚伪的希望却拉住他的手，使人在困苦之中苟延残喘。莎士比亚尤其是小孩子的工作。莎士比亚社会建筑在实力上头，所以实力便莎士比亚有些人对你恭维不已口，可全都不是患难朋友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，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。
莎士比亚爱比杀人重罪更难隐藏。爱情的黑夜有中午的阳光，莎士比亚必有忍，春乃有季，有容德乃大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无论有着什么奇才异能，当然不把那种才能传达到别人的身上，他就等于一无所有。莎士比亚皇上就跟我一样，也是一个人罢了，一朵紫罗兰花，而他闻起来跟我闻起来还不是一样。他头上和我头上合顶着一方天，他也不过用眼睛来看，耳朵来听啊。把一切容钱丢开，还他一个赤裸裸的本乡，那么他只是一个人罢了。虽说他的心思寄托在比我们高出一层的事物上，可是好比一只在云霄里飞翔的老鹰，他有时也不免降落下来，栖息在枝头或地面上。莎士比亚，如果我们生命的天平上，一边没有理智的平衡，另一边情欲的平盘，那么我们身上下流的欲念就会把我们引导到荒唐透顶的结局。莎士比亚不太热烈的爱情才会维持久远。莎士比亚时间会刺破青春表面的彩饰，会在美人的额上掘深沟浅槽，会失掉稀世之珍，天生丽质，什么都逃不过他那横扫的镰刀。莎士比亚衣服新的好，朋友旧的好。莎士比亚一个人思虑太多，就会失去做人的乐趣。莎士比亚人们在被命运眷宠的时候，勇却强，弱至于贤不孝，都看不出什么分别来。可是一旦为幸运所抛弃，开始设立惊涛骇浪的石头，就好像有一把有力的大扇子，把它们扇开了，柔弱无用的都被扇去，有毅力有操守的却会着力不动。莎士比亚点燃了的火炬不是为了火炬本身，就像我们的美德应该超过自己照亮别人。莎士比亚良心这玩意儿使人变胆怯，想做小偷，害怕谴责，想谩骂重伤，又怕斥责。良心是在人内心造反的最怕寂寞的家伙。莎士比亚恋爱是盲目的，恋人们瞧不见他们自己所干的傻事。莎士比亚正直的人必须和正直的人为伍，因为谁是那样刚强，能够不受诱惑呢？莎士比亚先言蹉跎，来日无多，20隶书，请来问我，衰草枯杨，青春易过。莎士比亚思想自由的精灵。莎士比亚上一页123456名言佳句，作者名彦一名英国培根。莎士比亚谚语歌德欧洲，巴尔扎克高尔基，毛泽东鲁迅雨果，法国马克思富兰克林
罗曼·罗兰·爱因斯坦、泰戈尔、维吾尔族爱默生、苏霍姆林斯基、托夫勒、列宁、西塞罗、卢梭、美国、德国、爱现生、蒙田、苏联、日本、阿拉伯、契诃夫、俄罗斯、蒙古族、恩格斯、亚里士多德、列夫、托尔斯泰。更多名言家具分类：人生、生活、爱情、智慧、真理、时间、科学、思想、人类生命、工作、劳动、幸福、友谊、知识、成功、力量、社会价值、创造、理想、道德、自然。更多 http://mendian.zstic.com/P80%, AP%, 点疾病自我治疗本文点1点神经与精神疾病头痛1点服用适量的阿司匹林2点适度的运动3点睡觉4点避免打盹5点以平躺姿势入眠6点冷敷头部及颈部7点热敷头部或洗热水澡8点深呼吸9点自我检视是否处于紧张的状态10点按摩虎口或脊椎两侧11点在上下牙齿间放一支铅笔但勿用力咬紧有助松弛肌肉12点在头上绑绷带以减少血液流向头皮可缓和头痛13点不擦香水14点勿施力过猛15点避免吵杂16点保护眼睛17点避免饮用过多咖啡18点避免嚼嚼放松肌肉19点少吃盐20点准时用餐21点避免某些食物如含硝酸的腌制品味精等22点禁食巧克力因巧克力含前酪胺可能引起头痛23点勿边开车边吸烟以免吸入过多一氧化碳24点少喝酒25点品尝冰淇淋时应慢慢适应26点培养幽默感27点服用维他命 C 28点做脸部运动如扬眉眯眼皱眉张嘴移动下颚皱鼻半鬼脸等失眠1点硬性规定睡眠时间2点勿在床上浪费时间待有睡意时才上床睡觉3点睡前保留一些安静思考的时间